首先啊，这孟加拉有多毒呢？空气污染、水污染、土壤污染都是世界上最严重的国家之一。你从它的吃上面就能看出来了，和印度一样，各种美食都充满了咖喱味。前段时间有博主在孟加拉街头挑战了2块1杯芦荟汁，店主非常贴心的给他加了20多种香料，结果辣了10几次。杆菌又卫生的印度小吃，在他面前仿佛都成了地中之地。印度杆菌多亏了恒河，到了孟加拉就是布里干加河。我们从地理上看，恒河从上游冲出以后，进入孟加拉国就改叫了帕德玛河，与布拉马普特拉河汇流成庞大水系。布里干加河便是其中扎进首都的支流，它从达卡市中心穿城而过，说是河，更像是条城市的消化管道，既承载着运输供水的正经活，也默默吞下全城40%的污水和垃圾。现在的布里干加河漂浮着厚厚的垃圾，这河面上的塑料袋、泡沫饭盒等堆积成了漂浮垃圾岛。与其说是河，那不如说是在垃圾里掺了水啊！每天有5000吨垃圾从达卡街头涌入河道，其中30%是没处理的粪便。贫民窟的厕所直接建在河岸边，这涨潮时的排泄物顺着木板缝直坠水面，退潮后呢，就留下大地色系的结晶啊！更绝的是颜色魔术，上游来的恒河黄金水流进达卡市区后会渐变成墨绿灰黑，到了下游直接成了酱油色了。纺织厂偷排的染料还会让河面时不时泛起紫蓝波纹，就像有人在污水鸡尾酒里加了食用色素。科学家检测发现，每升水里的大肠杆菌超标1000倍，喝一口相当于吞下一整盒过期酸奶的细菌总量。联合国环境署的数据显示，布里干加河是全球污染最严重的河流之一，印度恒河跟它比那都算干净的。因为当地人还非常爱吃鱼，因此经常就是上游居民往河里倒垃圾，中游小贩在岸边炸鱼饼，下游农民用河水浇菜地。有人算过，这条河养活了20万靠脏吃饭的人，从收废品的到捞鱼的，都在这锅污水浓汤里捞生活。世界银行2023年报告说，布里干加河的污染让达卡人平均少活5年，但河边的炸鱼摊依旧门庭若市。和印度类似的是，孟加拉官方也不是没想过治河。2010年承诺建20座污水处理厂，可现在只建成3座，还全是摆设，连污水量的10%都处理不了。现在孟加拉水量惊人，周围有恒河、雅鲁藏布江、梅格纳河3条大河，因为地处南亚季风区，饱受季风带来的雨水和洪水泛滥影响，于是成了几条大河天然的泄洪区，经常发生洪涝灾害。最令孟加拉国郁闷的是，由于地处下游，经常就被三哥在上面修水利工程拦截大量河水，大家想用的时候用不上，每到了雨季呢，泛滥的河水又会侵袭孟加拉国，叠加上巴基斯坦，3家为了水资源经常吵翻了天。但别看都这样了，这孟加拉国没有严重的粮食缺口，每年只需要进口几百万吨小麦，最关键的是稻米基本自给自足，这个成绩比菲律宾和韩国、日本都要好。虽然穷，但勉强过得下去啊！再加上可以1年3熟的纬度，极高的稻米种植比例，让这片大地几乎把所有技能点都点在了种田上了，才勉强养活了1.7亿人。好，讲完了吃，我们再来看看他们的住。都说国家治理的终极心愿就是让每一个居民居者有其屋，但孟加拉的居住空间可能是块被财富精准切割的蛋糕，三哥一生的命运都被姓氏死死拿捏。当下印度最富的10%人口占着全国30.2%的财富，这个数字已经够眨眼了吧？但同样的情况放在孟加拉，那直接升级到38.1%。更狠的是底层挤压，印度最穷的40%能分到17.6%，孟加拉却让同样比例的穷人只摸到12.5%的残羹。这个差距反映到居住条件上，那就比较惊人了。首都达卡现存近5000个贫民窟，极端密集的核心聚落，每平方公里能挤下12万人。大家住的也很简单，就是铁皮房，用竹竿当骨架，塑料布呢当屋顶，面积可能还没有富豪的衣帽间大，却要塞进一家8口啊。雨季来临时，河水漫进屋里，人们就得在床角垫砖，把孩子架到柜子上睡觉。这里的居住哲学用4个字就能总结了：见缝插针呢。铁路旁的空隙能搭出半间屋，桥下的阴影里能支起3张床，甚至下水道上方都敢铺块木板当厨房。联合国数据显示，孟加拉有40%的人口住在这种非正规住房里，他们的家没有门牌，没有地址，但这么穷了还有居住食物链。新来的难民只能在河道边搭棚，涨潮时呢，房子就会被冲走。住的稍微稳当点的，要每月给土地霸主交保护费，金额呢相当于半个月收入。能租到带泥墙的房子就算是贫民窟里的中产阶级。
阶级了。他们的家既是卧室也是厨房，既是作坊也是仓库。想要个独立厕所，不好意思，大家都在笑印度没有厕所。但经过莫迪多年的厕所革命，按照三哥自己对外的数据，现在约87.5%的家庭都拥有厕所了，每1000人中有3.6个厕所。相反，孟加拉每1000人中只有1.5个厕所。根据世界银行2020年的数据，农村地区厕所覆盖率仅为40%，城市贫民窟的厕所覆盖率还不到30%。每年约有5000万人露天排便，其中女性占1半以上。大家没厕所，只能在外面解决。清早到贫民窟看看，一群女性蹲在街边，裤子一拉就地解决，苍蝇围着转。男性呢见怪不怪，小孩还在旁边跑来跑去呢。这不是他们不想讲卫生，是真的没办法呀。孟加拉是穆斯林国家，传统上女性地位不高，家里资源都是先紧着男性用，而距离他们可能仅1墙之隔的富豪就完全不一样了。他们的居住逻辑是层层包裹，社区有门禁，别墅有围墙，标配电梯、健身房和酒窖，房间也有密码锁，连窗外都装着防蚊网和防弹玻璃。这里有24小时武装警卫盯着每个试图靠近的人。总之富豪的家可能不仅仅是住所，更是对抗这个国家的壁垒。他们用过滤水系统避开了污染的河道，用私人发电机摆脱不稳定的电网，连街头的粉尘都被进口空气净化器隔绝了。这么明显的不公平，当地也不藏着掖着。现在打卡本南里区高档公寓的落地窗正对着贫民窟的铁皮顶，楼里的孩子在泳池里学游泳，楼外的孩子在污水沟里捞垃圾。那道分隔两者的围墙一边刷着禁止入内的警告，一边写着求工作的字迹，也给孟加拉这座城市添了一些魔幻的意味。